你不给我钱还要甩我，你这不要脸，你帮我完了帮我，你要甩我那么远，你给我一块钱，你只给我一块钱路费，一百块给我，我还要给我妈，我妈妈在家还在家，我说我不要脸，这么多人看到你骗我，骗了这么远，一百块钱不给我，你只给我一块钱，还我还我骗我骗我还我还我骗我还我还我还我骗我骗我还我还我不要脸，还我还我骗我骗我还我还我骗我还我还我还我骗我骗我还我还我不要钱，还我还我骗我骗我还我还我骗我还我还我还我骗我骗我还我你还要打我，还我还我骗我骗我还我还我骗我还我还我还我骗我骗我还我还我不要钱，你把我还了把我骗来这么远，这不要钱，我抢劫你怎么你还要再打我，你不给我钱还要甩我，你这不要脸，你帮我完了帮我骗了甩我这么远，你给我一块钱，你只给我一块钱路费，一百块给我，我还要给我妈，我妈妈在家还在家，我不要脸，这么多人看到你骗我骗了这么远，一百块钱不给我，你只给我一块钱，还我还我骗我骗我还我还我骗我还我还我还我骗我骗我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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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外设电的这个鼠标啊，然后就是说本外设电啊，这个 L1.1 是正品主板啊，不是高仿的啊，不是高仿的。然后现在这个磨砂版的啊，颜色比较多，然后也是刚刚到了一个这个超帅这个裂纹版的啊，这个图片我还没来得及啊，就暂时用这个先挂上去了啊。然后还有这个深蓝色的啊，但是那个实际是比这个还好看啊，我到时候把这个图片上上去啊，因为太忙了啊，这个鼠标是刚刚昨天晚上到货的啊。然后其他这个浅蓝啊，我看大家很多人喜欢浅蓝色跟这个黄色啊，这个黄色都是不错的啊。
都是非常的好啊，非常的好啊。然后这个买家评价也非常的好，买家评价啊，就是说手感非常的好啊，打得非常的稳定啊。这个大家如果说对 FPS 游戏了解的话，对这款鼠标不是很陌生，应该是很多职业玩家的首选啊，L1.1。但是现在市面上假货非常的多啊，大家要上小心啊，小心上当受骗啊，一分钱一分货啊。好的啊，这个介绍就是这样啊，就是这个地址就是 fpsgn.tao.com 嘛，这个视频前面应该是有的啊。这个如果需要的啊，赶紧来收藏一个啊。好的，那这期就再见了啊，我们下期再见吧。